兄，我们派往诸国求援的队伍逐渐返回，此次国战牵扯之深，甚至超出之前想象了。我们向周围8个4级修真国求援，几乎全数吃了闭门羹。唉，即便是接待了使臣的国家，也对出兵参战之事避之不及。唯有世代交好的一国，出于同情才隐约道出，他们各自的上国早已下令，严禁参与4派灭国之战。平血于一个4级修真国，怎会有此等分量？唉，此战真正的缘由，竟只是雪域国的一名女子。此女仅仅以100年时间，未曾服用任何丹药，便达到了化神期巅峰。传闻她还是见所未见的武灵之体，生来便可调动5行之灵为己所用，为朱雀星万年来天资第1人。此天资引得朱雀国侧目，并且亲自邀请他加入朱雀国。此女仅仅向朱雀国提出了一个条件，让雪域国成为5级修真国，并离开贫瘠之地，更换国制。他选择的正是4派联盟。在此之后，雪域国的余鼎便突然出现在4派联盟境内。此次大战，定会有不少化神强者。我修为有限，若真狭路相逢，打下这进犯的最后一道禁制，便是我唯一的生机。左天庭80丈内，前面不可有法宝干扰。注意，奉掌门之命，取来水墨门青玉钟，此宝可作镇眼。诸位道友，随我布阵。是。大人，龙魂就位，随时可以苏醒。来了。雪域国道友，你们既是为余鼎而来，余鼎在此，两国可否就此休战，留苍生一线生机？国土雪域汇聚，余鼎雪域汇聚，苍生留的也是雪域的苍生，杀了他！此处就是雪域国新的国址。雪域修士以满地冰雪施展神通，10年大雪，原来如此。人不可无家，我等修士也是人，若不想家破，今日也要死战到底！五行之灵，早听闻武林皆有化神势力，今日便让他
出来会一会。双方都还在保存实力。冰雪之塔，雪域化神强者。 36位化神，4位化神后期强者，血域国高手全数上阵了。在下黑魂派骤云，阁下是雪域国红蝶道友。原来是赵云阁下，四派联盟9位化神后期之一，久矣。九子绝杀阵威力极大，兵变之下堪称必杀。此阵虽强，却需要消耗诸位前辈的寿元。没了国，没了宗，没了命，留着寿元有何用？此战关键就在红蝶，此女一死，雪域没了朱雀上国的支持，才有退兵的可能。雪域自然会想到我等袭杀红蝶的可能。若是10几名，甚至几十名化神一起埋伏在红蝶身侧，出手阻拦，怎么办？逼雪域化神全力投入战场，不计代价。诸位道友，动手！岁月。4人寿元，休想！此阵分开了攻击。九子绝杀阵，起！老子出手，必杀之！击杀红蝶，似乎也太过简单了。红蝶已死，四派今日寸土不让！寸土不让！
他竟有护国苍龙血脉，难怪以他元婴修为，却在四派联盟之中地位如此之高。红蝶身死，武灵虚弱，诸位道友全力出手，切不可纵虎归山。天泥珠五行不全，若是能吸收这化神土灵，值得赌一回。你还能跑到哪儿去？果然，土灵虽受重创，未能仍是不容小觑。孽畜！大胆！晚辈白云宗弟子，家师青松，奉师尊之命来取土灵，前辈莫怪。是青松的岁月一剑。白云宗，若是那化神出手，我必殒命当场。进犯几乎被毁，虎口多时，太过冒险。这是这冰雕野神识几乎难以探查，即使是四派联盟的化神修士，恐怕也没有察觉。此物蕴含恐怖的冰霜之力，应该是阵法中的一环。这个冰雪之阵涵盖整个四派联盟，此战没有结束。冰雪之阵，这是阵法。
使者大人，朱雀国曾答应为我出手一次，那么现在，请杀了这条苍龙。100年前，红蝶降生之日，雪域迎来了万年不遇的天地异象，惊现五行之灵。五行之灵在红蝶周身自行凝聚，从此守护红蝶一生。随着红蝶长大，武灵的实力同样突飞猛进。有此奇才，是雪域的福分。老身收红蝶为徒后，为了探查这武灵的来历，不算多次，却发现红蝶此生有一死结。清河，此次出征，你带上红蝶的五行之灵，率大军前往4派联盟。世子，前日，老神红霞龙体终于算出红蝶死结就在此次大战中。你若能帮他应下此劫，红蝶劫数便消，今后道之一途有为平坦。世子，红蝶师妹不过跟了您100年，弟子可是您的首徒啊！师尊，您怎么了？这一卦耗尽了老身的寿元，可我们别无选择。清河，别怪为师。雪域被困在这贫瘠之地太久太久，你是雪域的大师姐，保住红蝶，就是保住我们雪域的将来。世尊，世尊，世尊！弟子领命。使者大人，朱雀国曾答应为我出手一次，那么现在，请杀了这条苍龙。没死，此龙在下可无权杀死啊！鹰变强者，不过取出血脉，让他不再惹事。
倒是可以做到。从今日起，你不必再守护此方天地。护国苍龙陨落，四派灭亡，大局已定。武林，起！闪了一个。幸亏天孽珠已将土灵吸收，否则我断无活路。周无太脱离战场，这是得到玉鼎的最后机会。这一景，没想到在这里相见，王兄。这玉鼎虽是至宝，我却担当不起。整个四派都担当不起。王兄想要便拿去，留不留得住，就看你自己的造化了。师傅已立，伤势可愈。玉鼎到手，必须尽快脱身。不好！四派余孽，受死！
修为虽是化神，但肉身未必强大，以武神之血加持，或许能有机会。这元婴后期头内倒是颇有意思。不！今日我即便侥幸逃脱，日后若是暴露，更难逃一死。唯有凭借天劫速战。天劫！一个元婴小儿，怎会引来天劫？在下朱雀国欧志，道友可愿再次引来天劫？在下必有重谢。真是天劫！道友可愿现身一叙？只击杀一名化神，便消耗了全身法宝，上国之事绝不可参与。护国苍龙陨落，四派联盟大败，就此灭国。随后1年中，四派修士几乎全数死于血域围剿之下，幸存者只得隐姓埋名，在新生的血域国之内苟活下来。天拟珠吸收土灵，致土属性大圆满。这天拟空间竟有了一丝灵力，五行发光体也浮现了生机之意。天拟珠定然有我尚未发现的妙用，恐怕只能等到五行大圆满，天拟珠真正认主之时，其神通之术才会显现吧。自我领悟生死意境，天拟珠的时间逆变就已失效，内外时间已无异。现我苍神时间已达极限，还需4年，我便可踏入化神。短短5年，血域竟发展至此。这是死意，此处凡人众多，本该生气迸发，为何死意弥漫？
生气迸发，为何死意弥漫？1年间，我踏过了雪域国许多城池，这里没有皇族存在，每一个城池都归属于某个强大的修士所有。在这里，凡人就是奴隶，他们唯一的生存价值，就是为雪域修士服务，制作冰雕来换取生活所需。凡人毫无生机活力，死地死义也尤为慎重。我虽不习此地，但却是我体会生死意境中死意的好地方。雪域国制作的冰雕的确颇为神奇。凡人所雕刻的冰雕，会有专门的修士为其刻下阵法，并以一种秘法激活，使得这冰雕变成如同傀儡般的存在。雪域修士的功法精髓，我钻研许久，但仍不得要领。我猜测，这冰雕就是雪域国的根本。若能习得此法，再将其与木雕融合，定对我大有裨益。唉，趁着我雪域防守空虚，逃往境外的4派余孽最近越加活跃。就算大长老们不在，这群丧家犬也掀不起什么风浪。先把内围的剿灭干净，腾出手来再收拾他们，不急。师兄，朱雀国还是一点消息都没有吗？哎呀，7位大长老随红蝶去朱雀国已有数年了，怎么能一点消息都没有呢？这种强行提升修为的逆天法术，哪有这么容易呀？我们现在虽有了星魔旨，可成为5级修真国，必须得有一个应变期修士。这没办法。哎呀，这术法也太过霸道了，每人只有1次机会不说，哪怕是成功到了应变期，也就只剩下100年寿命。而其修为也将停留在应变初期，永远无法突破。希望大长老们当中有人能够以应变修为归来吧，这样我们才有100年时间将血族重新复兴起来。看样子，这雪域新国以城主分治，那这城主修为必然是有强有弱。11层，你是何人？揭你身份一用。大胆！我可是城主！师父，根据此人记忆，这女修之徒经常对他贴身侍奉。师尊，没想到在雪域国，弟子侍奉之事竟如此稀松平常。可有新的兵胚送来？师父，刚刚送来2个血仙兵胚，拿出来，让为师看看你2人的手法可有精进。是。
按照此人记忆，这9条血经脉才算完成冰雕傀儡制作的第1步。下一步，便是以血域功法冰清诀将其激活。师尊，你几天没给弟子解答问题了，弟子修为又出现了变故，今夜还请师尊指导。说吧，什么变故？师尊，在这里说啊。师父，弟子错了，方才弟子以为……继续。以冰为苦，以血凝魄。弟子又失败了。根据此人记忆，冰清诀讲究的是炼心，此诀以冰易骨，以血凝心，成就冰血之魂，从而达到心入冰清的境界。此诀果真是玄机不定，容不得半点失误。大师兄回来了。弟子参见师父，幸不辱命，找到了那4派余孽的藏身之处。要不，我们还是照例报给冰雪神殿，让他们来派人带路。师父，就是这里。禁制中有2道神识波动，一道不过是结丹期，另一道却时而结丹，时而元婴，甚至还有几分化神波动。显然，对方已处于神识崩溃、散功的边缘。你在此候着。师父以往从不会亲自冒险。放我师父一条生路，杀我吧！我是黑魂派少主，你召我回去，定可立功。求你放过我师父！你为什么要以自己换你师父的命？师父他老人家，若非是被我连累，定然早就可以离开了。都是为了救我。焕儿，起来吧，此人不是血域修士。师父你醒了！晚辈参见黑魂派前辈。此人死气甚浓，已到弥留之际，无力回天了。小友，老夫受伤之身，不便相迎，还望见谅。前辈藏身之处，已然被血域修士发觉，快离开吧。我在4派境内居住了30余年，灭国之战，晚辈无力相帮。此番前来，算是略尽绵薄之力了。前辈受伤太重，这瓶丹药可以暂缓散功之痛，使前辈可以远离此地。天下之大，或许另有机缘恢复修为。小友，但你可知道，老夫若是想走，当年便可一走了之。即便是现在，老夫拼了命加快散功，也定然可以离开。但你知道我为什么不走吗？这是我的家，我生在这里，死
要在这里。小友，此宝送你。了却赠要因果。多谢前辈。孩儿该走了。师父，去哪儿？今日苏醒，不过回光返照。走吧，以后你就要靠自己了。师父没法再护你了。不，师父，不要！师父！春去秋来，又是3年冰雪降。对冰雕傀儡的研究也有了一些进展。冰雕傀儡内主要是靠血经脉维持，齐49条血经脉才达到一个结丹中期的修士修为。冰雕内的血经脉越多，控制越难。一旦它们相互碰撞，整个冰雕便会崩溃。这冰清诀不能称为道之正途，可以说是剑走偏锋之法，与当年六玉之功法有异曲同工之妙。我略微模仿，改血经脉为血经脉，以鲜血配合生死之境，从而达到操控的目的。4年之期已到，是时候离开了。我见过太多的死亡，我对死的感悟依然深刻。
们这是要去哪儿啊？落叶归根，可我的家在何处？还有1年化身，我身在赵国，自当回到赵国，了却生之因果。再向东4万里，便可抵达赵国。庙中无神，物是人非，又何尝不是一种岁月？这儿有个破庙啊，咱今晚就在这儿歇脚吧。好，走，将就一晚吧。哎呀，奶奶的，这鬼天气！庙里无僧禅意存，院内俗人扰清门。道友可是觉得被这些人破了雨夜意境？此人一眼就看出我的身份，我却看不穿他的修为，定不简单。不必紧张。在下墨志，阁下是山野之人，没什么称呼，唤我曾牛便是。哦，曾牛兄，不如你我2人在这雨夜论道一番，也不算辜负这番意境，如何？哎呀，曾牛兄真是修为惊人呐！若在下没看错，应是到了意境锁魂、云霄有望的境界了。什么他娘的锁魂啊，云霄的，那人莫不是疯了？阁下此言甚是，疯这一字用得甚好。若非疯狂，便难以体悟这天道之法；若非疯狂，又有谁会去求那长生之术？所谓天欲所得，必有所欲，就是这个道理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，一句也没听明白。哎呀，曾兄可懂啊？莫兄字中玄机，在下不懂，但我却认为，疯字用的不好，不如用痴。妙啊！哎呀，我辈中人若是没了痴念，定然无法修成正果，圆那天道有损之令啊！刚才我们说到哪儿了？还真是个疯子！就是哎，疯疯癫癫，真是什么人都有。罢了，忘便忘了。在下墨志，不知阁下如何称呼？曾牛。雨夜之美，在于意境，在于生生不息，这才是雨夜的美处，也是人生的味道。莫兄认为，何为生？凡人常说生火，生火，想必这火便是生。那何为死？不知兄台如何称呼？他叫曾牛。说多少遍？就是啊，我都记住了。自从在下感悟天道之后，这记忆每况愈下。曾牛兄见谅。冒昧一问，兄台感悟的是何种意境？兄台将意境展露于此，不怕我偷师了去？
你有更高的追求，怎会拘泥于我这小小的意境？我只兄自谦了，意境并无强弱。意境虽无强弱，但境界却有高低。获得意境，无非2种方式：一是模仿他人意境，二是借天道悟出自身意境。虽2者都能化神，但境界差别巨大。前者无论是战力或潜力，都远不及后者。能感悟出自身意境之人，凤毛麟角。为达化神，他们只能出此下策。但你不同，曾牛兄日后必大有可为。没错，这便是妄境。你铺盖呢？今日有无根水降，这洼地之水便是生；他日无根水失，这洼地之水便是死。此地神像在时，庙宇为生；如今神像消失，便是死。今日雨夜，我不看天，不看地，也不看雨，我看的是这雨的一生。曾牛兄，你懂便是懂，不懂便是不懂，好自为之。我苦思生死数十载，今日终于明悟。欲出生于天，死于大地，中间下落的过程便是人生。这便是生与死，这便是独属于我亡灵的生死意境。当年我在此地达到灵气大圆满境界，如今我便要于此地化神。现在分身已是元婴期大圆满，但本尊受极境所困，还停在结当后期。若想顺利化神，必须将2者分离。在我功法未达成之前，分身与本尊只能短时间融合。既如此，不如趁机各自修道，分身修内，走先天之路；本尊炼体，修古神之道。既走古神之道，须先散功波及。我帮你。跌倒出机器了，继续。就是现在，不急。被炼制成法宝，此物于我已无用。把杀气血珠给我。古神诀，我再助你一臂之力。
恭喜，完成了古神第2次蜕变。但我不能在此久留，若有人发现我修古神之道，定会引来灭顶之灾。我将沉入大地，经历星球地心的考验。古神之道，注定孤独；先天之道，亦九死一生。化神。生死一劫，看一看。师父，我刚刚对见心神震动，现在又突然天色异变，莫不是要出什么大事？有人在我族化神。究竟是何人在此化神？不知，但一定和赵国有渊源。据说化神之时，灵力不仅对附近修士有极大帮助，就连周围的凡人都能因此获益，百利而无一害。入定调息。究竟何为修仙？凡人学会吞吐灵力，改造身体成为容器，完成入基，随后广纳天地灵力，将其压缩成金丹。此丹经灵力运化，诞生道婴。结婴成功，便有了与天斗的资格。但若想找到逆天之法，还需一把神兵利器，这便是天地之力。于是婴体感悟天道，退为元神，挥天地之力对抗天道。这就是以彼之道，幻师彼身。元神不灭，肉身永存。他化神成功了。莫兄所说的境界，我终于懂了。前辈可是我赵国之人，可否在此地定居100年，让赵国成为4级修真国，提升国力，以抵御外敌入侵？这体内经脉仿佛通透了一般。40年就到达筑基后期，不错。你是？还真以为掉了几根木头，你就是我寿无双的仙妻了。我来陪你。等你达到元婴期时，自会想起前世之事。但此时若知晓的太多，对你来说是一种痛苦。我虽无法在此地定居，但我在10个人体内种下了10颗由天地之气凝聚而成的灵气种子。若有人能达到元婴后期，我自会前来点化成神。此物可保赵国免受同
心3次，好自为之。多谢前辈。当年储物袋中的剑鞘，应该还在此处。找到了。区区鬼魅，不自量力，由生入死，由死转生。这化神期的挪移之术，却比瞬移强出不少。哎呀，最近的拍品里啥好东西都没有，真扫兴。知足吧，最近几大宗门四处搜刮宝贝，能剩下点就不错了。啊，四大宗门这是要……嘘，我听说他们要去仙界啊。雪域国一战，我几乎将法宝用尽。此次仙界之行，各宗门虎视眈眈，我必须做好万全准备。第一步，就是重炼金幡。这是此物对你有用。竟能提高灵兽修为。在这儿等着，我去一趟火神之地。只要我不进入古神之地关卡内，托森应该就不会察觉。即便察觉，以我现在的修为，也定然可以提前离开。上次我在修魔海炼制剑幡，却引动天劫遭到重创。此术是古神体内，自成一劫，天劫应该无法降临。
猜测有误，天劫降临，唯一的金帆怕是很难保住。可若现在停下，金帆达不到小城，威力不够，仙界之行也起不到作用。赌一把。既然这古神之地无需顾虑天劫，不如继续叠加禁制。兴许金帆能一举达到中城，届时必定威力倍增。以我修为，这金帆离中城还是差了一步。也罢，此后金帆中城时引发的天劫，或可以成为我在生死关头的杀手锏。此法宝为混元取手圈，世间任何兽类都可为兽符操控，只是使用此物会耗损灵力，收服的兽类越强大，耗损灵力越高，需量力而行。若能再收服一只妖兽，也算意外之喜。若找不到，再离开也不迟。灵兽怎么都不见了？皇上！不对，这蛙兽不是黄兽，只是上品灵兽。与黄兽一较高下，真不简单。这蛟龙好厉害，主子收了它。以我现在的修为，还无法收服黄兽，上品灵兽倒可一试，但能否在黄兽面前离开，就得拼一把了。若不想死，也不要挣扎。主子，你没事吧？这蛙兽着实厉害，锁住的一瞬，体内灵力差点被他吸光。原来此兽就是雷蛙。
混元驱兽圈应是定时吸收我体内的灵气，维持灵兽的锁定状态。以后要提前输送灵力，否则一旦大道中出现这种情况，危险至极。他俩怎么打起来了？够了！我要在此调息，都不得造次。哎呀，都6天了，这两个家伙有完没完？完蛋了！主子醒醒啊！来了个大个的！以我的修为，恐怕难以制服。我们接下来去哪儿啊？域外战场。今日是武文国域外战场通道开启之日，望我国众精英能抓住此次机会，让修为更上一层楼。多谢使者大人。这是这么多幽魂，域外战场崩塌了，怎么回事？啊，那有人，他是怎么进去的？那位道友恐怕凶多吉少啊！晚辈孙文，参见前辈。参见前辈。此为何地？回前辈，是武文国。怎么看到此人，有种遇到家族老祖宗的感觉，太可怕了。如今进幡、灵兽、魔头与上古法器均已备好，就连那3把剑鞘都被我以元神祭炼。现在只差最后一步。好了。这些年，那3把剑鞘先后开始祭炼，就连当年上古修士的法宝，也不
破开了为我所用，可唯独在修魔海内得到的此物，我一直看不到。开启喽，小家伙，你可得好好用老夫借你的草帽，否则怕是小命不保哟。爷爷，你继续讲呀。继续。话说多年前的一场意外，却让众古仙惨死，仙界也化作无数碎片。可修士们并没有放弃。每当仙界之门再次开启，拿到鱼鼎的他们还是会一拥而上，寻找残存的宝藏。